妈，你今天把我们两个都叫回来，有什么事？儿子，让你们都过来了，当然是好事了。好什么好事？事？是这样的，咱家那个老房子拆迁了。是吗？那可真是好事啊！拆迁了，多少钱？儿子，这分的钱啊还不少呢，这100多万呢。100多万？哎，那你在那回来干什么？叫我回来就行了呀，把钱都给我。儿子，你说这是什么话呀？这你妹妹也是妈的孩子呀。就随口一说，但是，妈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可别问我妹妹那么多啊。我知道了，妈心里有数。妈，这钱我不要，你自己留着养老吧。你怎么能不要呢？燕子，你看你自从跟强子结了婚，你的生活呀也不宽裕。哎呀，我们还年轻，还能挣。行，别说了，燕子，听妈的就行了啊。大帅，这是80万，是你的。80万。燕子，这50万是你的。妈，要不然这个钱还是你拿着吧。哎呀，燕子，别跟妈客气了，你拿着吧。这前段时间你和强子不是还想着干生意吗？这个钱啊，正好当本钱。妈，这他要是不要，你就不用给他了，还一下子给这么多，给50万。妈，这刚才我妹妹是不是说了，把这钱留给你养老，你就养老嘛，对不对？哎呀。大帅，这你妹妹她日子也不宽裕，这要是妈不给她一点，我心里也过意不去呀。再说了，这活还能干呢，以后养老再说呗。哎呀，妈，她都嫁出去了，她有家庭了，分这个钱干嘛呀？你要不你行了，大帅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这又不是没分给你，更何况你比你妹妹这钱还多了30万呢。拿着燕子，妈。那个，我跟强子做生意的事，钱不够，我们大不了出去借。我都已经嫁出去了，这娘家拆迁，我没有资格要。燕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这不管怎么说，虽然你嫁出去了，你也是妈的孩子，这家里的东西啊，也应该有你一份。妈，你是不是年纪大糊涂了？什么都有他一份呀？这他嫁出去了以后又不能给你养老，这还是靠我呀。所以啊，这个钱你就给我，我替你保管，你看行不行？行了，大帅，这个事情啊就这么定了。这刚才妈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这是你妹妹跟你妹夫还想着做生意呢。现在我有钱，我总不能让他们两个出去借钱吧？妈，不是我泼凉水，那强子是做生意的料吗？你把钱给他了也是打水漂，不如啊把这钱给我，我给你保管，等你年纪大了，我好好孝顺你啊。我说大帅，你不要再说了。难道你就不盼着你妹妹好呀？再说了，这个事情我已经决定了，这50万呀，就是你妹妹的。哎，行了，都听你的好不好？反正我也有80万呢。妈，没什么事了吧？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正好有钱了，我走了，妈。你哥呀，他就这个脾气。行了，妈，你别跟他一样。就算今天这个钱你不给我，以后我给你养老也是理所应当的。燕子，我知道。不过这个钱呀，你跟强子，你们两个想点生意，别让强子呀总是出去打工啊。行吧，我替强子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，燕子，反正你哥呀他也走了，今天你不走了，在这呀陪妈吃顿饭。行吧，那我现在就去做。那你去吧。哎，这还是归你孝顺。哎呀，这有钱啊就是好，这不买一辆新车。这我妈一给我打电话让我过来，这不会还有什么钱要分给我吧？我得赶紧过去。妈妈妈妈，你给我打电话过来是不是又有什么好事啊？是不是要分钱啊？哎，我说儿子，你总是想着分钱，你没看到呀，这妈的腿呀，这昨天摔伤了。腿摔伤了？妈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我还以为你让我过来是分钱的呢，白高兴一场。那既然不是分钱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站住！这怎么了？妈连饭都做不了，你能不能去给妈做口吃的呀？哎呀，妈，我又不会做饭，我怎么给你做吃的呀？那你不能给妈这热个馒头呀？哎呀，行了，妈，我还有事儿，
要是你没什么事的话，我那边还要喝酒呢，我要先走了。莫大帅，你这喝酒重要还是妈的身体重要呀？哎呀妈，你腿受伤了，你这不胳膊也没事吗？再说了，那不有拐杖吗？你自己也可以做呀。我自己要是可以做饭，我还让你回来呀。大帅，你现在长大了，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呀？这亏妈前几天还给你几十万块钱呢。妈，你呀，别给我提这个钱，提这个钱我还生气呢。啊，本来啊，这拆迁款应该都是我的，我是儿子，非要给我妹妹。现在既然你受伤了，你怎么只想着我呀？你怎么会给我妹妹打电话呀？那你是不是说了，以后我有什么事情啊，都找你，你好好照顾我呢？那我的前提是，你把那五十万也给我，我才这样做的。你都没给我，我凭什么这样做？哼！大帅呀，大帅，我真没想到你能说出这样的话。那你走吧，你别管我了。嘿，你还不乐意了？那你不要打电话让我回来嘛！我还以为分钱呢，让白高一场。我酒局都没参加，真是的啊！哎，妈，其实啊，你现在年纪大了，这脑子也就不好使了。那个钱啊，就不应该分给我妹妹，你行了行了，你别提钱的事情了。那行，妈，既然你不提钱，那我就走了哈。你自己看着办吧。走吧走吧，我也指望不上你。那行。一过来呀、啊、就提钱，就是这副德行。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的腿。燕子，你来啦。腿是怎么回事？这昨天我去超市的时候不小心呀、啊、摔到腿了。什么？那我赶紧带你去医院看看吧。哎呀，这昨天呀刚摔的时候我也买了药，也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行动呀不方便，我就想着让你过来呀照顾我两天。照顾你是没问题，你当时摔着的时候就应该给我打电话。这样吧，我跟我哥打电话，我们两个带你去医院拍个片子。哎，别打了。怎么了？我哥呀，他来过了，走了。走了？妈，怎么回事啊？我哥怎么没带你去医院啊？还让他带我去医院呢，一让他回来啊，就提钱的事情，还埋怨我呢，说这个拆迁款呀给你了，他不愿意照顾我。这自从进了家门呀，都没问我一声，这张口钱呀闭口钱，在这说漏我，所以啊，我一生气。我就让他走了。妈，你也别太难过，我哥那个人你还不了解吗？粗心大意的，他根本就不会照顾人，你放心好了，这几天我在这里陪着你，咱们好好的把腿给养好。那好，燕子，不过你在这里照顾我，你的生意该怎么办呀？还有孩子呢。没事的，妈，回头我给强子打个电话说一下，他能理解我的。再说了，钱什么时候都可以挣，但是妈，什么都没有你的身体重要。燕子，你真是这样想的呀？当然了，妈，从小到大你把我们两个拉扯长大也不容易，现在你年纪大了身体又不舒服，我照顾你不也是理所应当的吗？话是这么说，燕子，这在妈心里啊一直有心里话想跟你说。妈，咱们两个之间还有什么话不能直说的？是这样的，你看这从小到大呀，无论什么事情我总是偏袒你哥，就连这上次拆迁款那个钱呀给你哥比你啊多了30万，我就想着你在这照顾我，这你心里会不会对我有什么怨言呀？妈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那钱是你的，你想怎么分是你的事儿，就算你一分钱不给我，我照顾你也是理所应当的，我也不会有一句怨言的。妈，你就放心好了。那行，燕子，你真是个孝顺的孩子。行了妈，咱们不说这些了，我现在就给强子打电话，让他开车过来接你啊，咱们去医院做个检查。哎呀，燕子，打什么呀？妈的腿呀、啊、没事。没事儿？是呀。妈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刚才不是说你的腿不小心给摔伤了吗？燕子，我故意这么说的，我就看看你哥呀他对我怎么样。他不但不管我，而且啊说话特别难听，在这里埋怨我。你哥呀我也算看透了，我也指望不上他，以后呀
我也不打算指望他了。多亏啊，妈分拆迁款的时候啊，还留了一个心眼，咱那房子呀，拆迁款不止130万。啊？不止130万？是呀，还有100万呢。燕子，这个钱呀，你拿着。哎，妈，我怎么能要呢？你已经给过我了，这些钱还是你自己留着吧。你怎么不能要呀？你哥呀，我也指望不上他了。这个钱呀，全部都给你，以后妈养老呀，就靠你和强子了。妈，就算没这笔钱，我也会给你养老的。你帮我的已经够多了。燕子，你说的妈都知道。可是，妈这么大年龄了，要那么多钱也没用啊。现在你们干着生意呢，把生意啊扩大一点，好好干。那行，这笔钱就当是我们问你借的，等你以后有需要，我再还给你。说什么借呀？这是妈给你的。从小到大，这什么事情啊？妈总是依着你哥，这些钱啊，算妈对你的补偿。妈，谢谢你，你对我真好。别跟妈客气了，你是妈的闺女，妈对你好还不是应该的呀。